中国斥资34亿修建的鸟巢奥运主会场，每年光是维护就要1亿元。如今过了16年，到底是赔还是赚？要说21世纪最引人瞩目的建筑，那非北京的鸟巢体育馆莫属。当年2008年的北京奥运会，估计是80、90后记忆深刻的大事之一。毕竟奥运会弘扬了中国作为一个新兴大国的国威，也让更多国家重新认识到我们这个有悠久文明的古国。而中国为举办奥运会也做过很多准备，甚至斥巨资修建了各类奥运设施，包括体育赛事场馆和为运动员们服务的奥运村。作为北京奥运会主场馆的鸟巢，建造费用更是花费了34亿人民币。鸟巢也堪称是最昂贵的奥运主体育场之一。但是花费巨资建造一座用于体育比赛的场馆，而且每年养护费用也同样不菲，因此很多人都质疑这样的建筑完全就是赔本的买卖。那么如今16年过去了，我国当年花那么多钱修建的鸟巢到底是赚还是赔呢？当初我国又为何斥巨资建造这样一所建筑呢？今天小七就和大家来聊一聊。新来的小伙伴别忘了点赞、关注和分享哟，这样就不会错过往期精彩的内容。您的支持是小七我最大的动力。为了打造出鸟巢，我国在10多年前投入了34亿的资金，在当时34亿无疑是一笔巨大的开支。但是国家决策者深知鸟巢对于提升国家形象和举办国际盛事的重要性，毅然决定投资建设。在建设过程中，工程师们克服了种种技术和施工难题，最终成功建成了这座壮观的建筑。对于鸟巢的建设，人们的看法不一。有些人认为这是一项值得的投资，它不仅提升了我国的国际知名度，还为我国举办各种国际盛事提供了便利。但也有些人担心鸟巢的建设成本过高，可能造成亏本，花这么多钱去修建一点都不值得。并且当时许多国外媒体针对这样的现象也对我国进行了嘲讽，他们认为在奥运会之后，鸟巢就没有了实际作用，甚至成了一种浪费。那么建设鸟巢真如外媒说的那样是一笔浪费吗？事实上，答案当然是否定的。修建鸟巢给我们带来的好处不能只用金钱来衡量。鸟巢的面积达到了25.8万平方米，能够容纳9万多人，规模之大甚至可以和一些小国家相媲美。在2008年奥运会期间，鸟巢成为了主会场，见证了我国体育事业的重要时刻。并且在得知我国把鸟巢修建出来的时候，西方国家也是非常震惊，尤其是外国运动员们来到我国后，被鸟巢的规模所震撼，他们目瞪口呆，感叹我国的实力之强大。在奥运会举办期间，我国凭借盛大灿烂的烟火表演震惊了全世界，而鸟巢作为主会场，更是展现了我国的大国形象。鸟巢的建设成本极高，各方面的投入加起来绝对不小于35亿。对于这样一个庞大工程，我国政府和建设者们付出了巨大的心血和努力。许多朋友可能认为我国在奥运会期间通过鸟巢赚得盆满钵满，但事实并非如此。虽然鸟巢作为主会场吸引了全球目光和游客，但在奥运会期间，我国所获得的收益其实非常有限，大部分收入都被用于场馆维护和管理，以及满足奥运会所需的各种开销。而且在这期间，我们一直是处于亏损状态的。而在2010年至2013年期间，受到奥运余热的影响，鸟巢的收入一度相当可观，许多人慕名而来，想要亲身体验这个举世瞩目的建筑，感受各国运动员曾经踏足的地方。那时鸟巢成为了一个热门的旅游景点，为国家带来了可观的收入。但是好景不长，随着时间的推移，鸟巢的热度逐渐下降，人们对于这个地方的兴趣逐渐减少，加上缺乏有效的管理和维护，导致鸟巢的吸引力逐渐消失，没有了人流量，收入自然也跟着下滑。更糟糕的是，随着疫情的爆发，给鸟巢带来了更大的打击，全球旅游业几乎停滞，人们出行受到限制，许多地方都变得冷清，这导致鸟巢的游客数量急剧下降，收入也变得微乎其微。而值得一提的是，我国有很多体育馆都出现了类似的情况。虽然体育馆在最初建成时带动了当地经济增长，但在使用一段时间或举办完大型赛事后，往往会面临发展的僵局。这样的情况并不罕见。可能有人会说，体育馆不是都建好了，不会再浪费更多的钱了吧？但是事实上，维持一个大型体育馆的运营成本是非常高昂的，不仅仅是日常的维护和保养，还有各种设施的更新和替换，都需要大量的资金投入。而对于一些需要大面积场地的体育项目，
如足球、篮球等，维护成本更是高得惊人。因为这些运动需要极佳的运动场地，以保证运动员和观众的安全。这也意味着体育馆需要不断的投入资金来维护这些场地，确保它们始终处于最佳状态。而对于鸟巢这样的标志性建筑，在使用过程中，各种费用如电费、环境清洁费等都是一笔不小的支出，每年的维护费用更是高达1亿元。这个数字让许多人感到震惊，也对国家财政造成了不小的压力。甚至有些人可能会认为，既然投入这么多，还不如让体育馆闲置不用。事实上，国家此前也这么想过。如今我国有许多大型体育馆都面临着同样的困境，这些体育馆在建设时耗费了巨大的财力和物力，但在使用过程中却面临着诸多问题。除了维护成本高昂之外，使用需求也是一个不可忽视的因素。像鸟巢这样的大型体育馆，如果不是举办国际赛事或大型活动，日常使用率并不高，而且每次使用都需要经过繁琐的申报和审批流程，这无疑增加了使用的难度和成本。那么，鸟巢究竟是如何实现收入的呢？其实面对这样的现象，国家也付出了大量的努力。毕竟，如果鸟巢直接报废，肯定会成为其他国家嘲笑我们的把柄。因为在我们修建鸟巢的时候，这些国家一直持反对态度，想方设法在国际上诋毁我们。这时候，如果我们将鸟巢报废，那就真的满足了他们的意愿。在这个过程中，可能还会有一些国家质疑我国基建的实力，认为我们的基建完全就是吹嘘出来的，这对我们的国家发展将产生更加不利的影响。因此，针对这种情况，国家做出了其他调整。首先，将鸟巢转型为一个旅游景点，并实行门票制度。如今，鸟巢已成为北京市的一个重要景点，吸引了大量游客前来参观。这一举措不仅提升了鸟巢的知名度，也为国家带来了可观的经济收益。每年都有数以万计的游客纷纷踏足此地，感受其独特的魅力。随着疫情的结束，鸟巢的人气更是节节攀升，每日访客数量达到了惊人的300多万，票价亲民，基本保持在100元以内，吸引了众多游客的光顾。开放后的鸟巢收入稳步上升，成为一道亮丽的经济风景线。国庆期间，成千上万的游客纷纷前来打卡，鸟巢成为了人们心中的热门景点。此外，鸟巢还积极参与举办各类体育赛事。大型体育赛事的举办不仅可以为鸟巢带来租地费用的收入，还能吸引大量观众购票观看。更重要的是，许多赞助商也将目标锁定在鸟巢，为它带来了丰厚的赞助收益。并且鸟巢还是众多明星艺人举办演唱会的首选之地，如陈奕迅、五月天等都曾在此献唱。这些活动无疑也为鸟巢带来了丰厚的收入。最后，总的来说，鸟巢如今对于我国具有重要的价值。它不仅是中国现代建筑的代表之一，同时也是中国文化和体育产业的重要催化剂。虽然此前几年鸟巢的维护和管理开销较大，利润不高，但现在随着鸟巢的日渐成熟，以及体育与文化融合的深度推进，鸟巢的后续发展举足轻重。我们期待着它能够在未来更好地为中国与世界做出更大的贡献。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如果喜欢本期视频，就请订阅我的频道吧。我们下期再见。